万星这个品牌，相信在看视频的各位多多少少都听说过，甚至用过他们开发的一系列产品。由万星团队开发的软件覆盖了视频剪辑、图片编辑、PDF 编辑、综合绘图、数据恢复等等。部分软件在我的视频中更是多次出现。更令人振奋的是，这些软件都是纯国产开发的，这可震惊到我了，从没见过一个国人公司有如此优质的一系列产品。这就给大家安利几款由万星科技开发的软件。万星优转，优转在之前的视频中简单介绍过，其他功能正如它的名字一样，优质的转码工具，视频、音频、图片转码一应俱全，甚至支持优酷、爱奇艺的特殊格式。拖入需要转码的文件，在右上角选择输出格式，内置许多视频分享平台的推荐预设，也可以手动添加预设，输入自己需要的码率、帧率。在软件内点击剪刀图标进行快速剪切，点击下一个图标，可以对画面进行裁切、添加滤镜、添加文字或图片水印、导入字幕、更改视频音量等操作。完成后，点击转换，等待电脑进行渲染。优转还集成了压缩、录屏、DVD 刻录等功能。稍显遗憾的就是录屏工具不能录制60帧的视频。另外，工具箱选项卡内还包含有图片格式转换、GIF 制作等，并且优转支持 Windows、macOS 两大平台。万星 PDF 专家，现在很多文档都使用 PDF 格式，如何快速便捷地进行编辑批注就成了最大的问题。万星 PDF 专家就能解决这一系列问题。它支持 PDF 格式转换、编辑、文档进行注释、批注等功能，并且万星 PDF 专家支持 Windows、macOS、安卓以及 iOS。我这里以 Windows 版本为例。选择转换选项卡，支持转换为 Word、Excel、PPT 等格式，便于进行编辑。这里以一个有许多表格并且相当复杂的 PDF 进行转换演示。可以看到，对比转换前的 Word 原件来说，基本没有太大区别，转换可以说是非常准确了。安装 OCR 插件后，还能直接将 PDF 内的文字原封不动地改为可编辑文本。其他选项卡还有很多实用的功能，比如添加文字、图片、水印以及图形，进行文档加密、添加数字签名等等等等。唯一一点我要吐槽的就是在浏览 PDF 滑动的时候会有些许卡顿，对比微软的 Edge 浏览器内的 PDF 查看器而言就非常明显了，希望工程师能够在后续进行改进。相较 Adobe Reader 增加了许多实用的格式转换工具，再也不用每次都到百度搜索 PDF 转 Word， 使用各种杂七杂八的在线转换工具了。万星 PDF 专家为你一站式实现了所有的功能。喵影工厂，说起喵影工厂，可能很多小伙伴还感到比较陌生，但说起万星神剪手，大部分小伙伴应该都认识。没错，万星神剪手正是喵影工厂的前身，这是一款非常优秀的入门视频剪辑工具。虽然我现在剪辑都是用的 Adobe 家的 After Effects 加 Premiere， 但在我初期制作视频的时候用的就是喵影工厂，时隔2年还是那熟悉的界面。选择预览窗口下方的显示屏按钮，设置好视频的长宽比、分辨率等基本参数，导入素材拖动到时间轴上，敲击 Ctrl 加 B 快速切断素材。左上角的选项卡分别为音频、文字、专场、
效果、动画元素以及分屏。选择其中一种效果或文字拖入时间轴中，空格就可以进行快速预览。双击进入编辑选项卡，快速编辑你想要的文字。点击高级编辑，更可以进行自定义文字弹出的动画等等。选择转场样式，拖动到视频与视频之间的间隙中，双击转场设置时长、样式等。轻松实现100万特效。新版瞄眼工厂还新增加了绿幕抠像功能，导入带有绿幕的视频文件，双击时间轴视频，左上角编辑框选择绿幕抠像即可。还有自动稳定器、镜头校正、导入 LUT 调色等常用的功能，帮助用户快速创作出优秀的作品。如果觉得内置的文字转场还不够丰富的话，点击右上角下载按钮进入特效商店，里面有非常多的特效包提供下载。对比专业软件都需要一个个在网上找模板进行安装来说，有专业的官方特效商店会更加的方便友好。安装完成后，选择好样式拖入时间轴即可。并且瞄眼工厂也是支持 GPU 加速以及后台渲染，在首选项中勾选开启硬件加速来渲染及播放和后台渲染即可。完成后点击导出，内置许多平台预设，选择自带预设或点击设置，输入自己需要的格式和质量进行导出。瞄眼工厂真的是剪辑入门首选。当然，你拿它和 Premiere、达芬奇这类的软件对比肯定是不行的，但对比国内的剪辑工具来说，已经算是佼佼者了。瞄眼工厂真正做到了简单易用，并且官方有大量的视频教程，非常推荐有需求的小伙伴试一试。万星恢复专家，在使用手机、电脑的时候，多多少少都有可能会出现误删文件的尴尬局面。此时你就需要一款好用的数据恢复工具。万星恢复专家支持 Windows、Mac、iOS 的数据恢复。打开软件，选择扫描位置，点击下一步等待扫描，找到误删文件，点击恢复即可。若还是没有找到误删的文件，可以试试使用深度扫描模式。效果很不错，也不会像其他软件一样恢复出来一堆乱码。好了，以上就是给大家安利的4款由万星科技开发的优质软件。感谢万星科技对本视频的大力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